说，我都这样了，你还走，我不要面子啊！他说你敢？我敢啊！而且现在没有人会来挡住我们了。他说我告诉你，强扭的瓜不甜的。甜不甜的，啃一口不就知道了。扔枕头。他说我都这个样子了，你还走？要扔枕头。心眼子了。我真的很爱，真的